今天凯文就和大家聊聊我风挡破裂的那件事情。凯文，六下到七。今天来到酒店就有点奇怪，因为他给了我一个套房，好大的一个套房，有独立的客厅，有洗手间两个，还有一个房间。那我们今天也先聊一聊风挡破裂的那个事情吧，感觉大家好像比较感兴趣对于这个事。这个事情当时并没有媒体报道，所以大家可能不知道这个事，但是前几年的事情了。是一个冬天，我们从哈尔滨飞深圳，那时候哈尔滨很冷嘛，我很傻，因为那时候深圳很热，我是先飞过去，要从那边再飞回来。问题是我要换飞机，我不知道我要换飞机，所以我就穿了个短袖，很冷，那个是一月还是十二月我忘了，反正很冷，我穿了个短袖我就去了。去了之后才发现原来我要换飞机，这个飞机问题是还没有落地，我还要等它，于是我就要先出机场去我们的签派休息室，等飞机来之后再上飞机。好像才几度还是零下我忘了，反正特别冷，我就觉得自己特别傻，就穿了个短袖就去了。好吧，上飞机其实都一切正常，没有任何的先兆，但是之前的飞机风挡破裂了，就是在哈尔滨，也是冬天的事情。那个事情是媒体应该是有报道的，它起飞之后风挡就裂了，裂了之后就回来落地了，落地换了飞机继续走。而我这个事情呢，起飞是没有发生任何事的，起飞都一切正常，到巡航阶段，因为那个时候是夜航，巡航的时候突然间我关注到一个点，在风挡那里有一个电弧 electrical arcing 突然闪了一过，我感觉好像不太对劲。因为一般有电弧的情况就是有天气然后会产生一些静电，你的风挡就会有电弧，但那天天气特别好，你知道冬天在内地这边的星星啊城市都看得很清楚，突然间就有一条电弧闪过，我就开始关注到，哎，我们这个是不是有问题。过了大概有十秒钟的一个样子，风挡加温它就发生故障了。那我们按照 QRH 需要把那个有电弧的风挡加温关掉，因为它已经发生了警告，告诉我们它风挡过热，把它关掉之后慢慢慢慢它就开始裂了。最开始裂的时候是这个状况，是在巡航时候拍的照片，最开始裂的时候拍的照片。裂了怎么办？做检查单嘛，按照检查单来嘛。其实呢当时心里会有一点点的害怕，因为川航刚出事嘛，其实出事没有多久，然后我们公司也发生这样的事，我感觉应该一样的，风挡是破裂了，但是它会不会像川航一样把整个风挡都吹开，这个我不敢说，因为当时其实整个事情大家了解的不是很清楚。但他裂了把我们后面关出来，吓得直接把氧气面罩戴上，他很害怕，因为他是新人嘛，他直接把氧气面罩戴上了。当时检查还好是里面那一层没事，是外面那一层破裂了。我们知道我们的气缸的玻璃会两层玻璃，一层加热，里面一层外面一层，里面这一层没破是没有关系的，外面那一层破了，按照我们的 QRH是可以继续飞行的。现在想起来应该是里面那个加热电丝它短路了，烧掉了那个电丝，所以导致整个加热加温的系统它就坏掉了。坏掉之后把风挡加温一关，你知道玻璃它不加温的，它变冷了之后就很脆弱，它就慢慢破裂。当时就想，你从哈尔滨飞深圳耶，要四五个小时耶，刚到巡航你就发生了破裂，简单单说我还可以正常飞行，多多少少会有一点点的担心。那个时候我们那架飞机是没有安装卫星电话，所以还没有办法打电话，刚好是路过了北京的上空，我们北京是有分公司有签派的，我们就把拨道调到签派的频率跟他联系，让公司知道这个事情之后，我们机队就紧急给我们安排了一架飞机在郑州，让我们落地郑州，然后换了一架飞机，让所有人都所有旅客所有货物换到那架飞机之后再飞回深圳。那个时候频频的发生这个事情是有原因的，就那个时候风挡破裂的那段期间呢，我感觉那个玻璃集体都是不太好，跟以前飞的玻璃相比
那时候玻璃在晚上的时候看到那些跑道的灯光都是有双重影子，非常奇怪。为什么觉得奇怪？因为以前没有这样的事情，以前飞的时候根本就没有留意它还有重影。但是那段时间我就发现有重影，因为那个时间夜航飞的多，那个时候飞的大部分都是晚上的红眼，所以夜航飞的特别多。接下来呢，就频频的发生了这个风挡的事情。现在呢，大部分的飞机玻璃上已经没有重影了，我已经看不到任何的重影了。所以是不是这个玻璃是劣质玻璃，真的不太敢清楚。但这个事情会让我有这样的感觉，因为好多我们里面的设备都已经开始用设备了，以前都是用波音提供的设备，比如说打印纸，我们现在打印纸已经不是波音提供的了，我们是用内地的厂家提供的打印纸。这个打印纸的质量很明显是不一样的，很奇怪，我很难形容，因为大家没有摸过这个纸，所以也不知道这个到底是怎么样的材质。但打印纸它很薄，现在这个打印纸，以前波音提供打印纸是很厚的，而且那个手感会不一样。现在这个打印纸呢，一沾水它容易就碎掉了。但是当然了，这个纸我们只是要来看我们的资料，看天气，它手感怎么样也没关系了。但是从这个事情你能感受出来，它好东西已经开始用内地厂家制作的一些设备，不能说不好吧，它里面肯定有一些。不过大家我觉得是对于这个事情大家其实也是可以放心的，风挡破裂其实也是概率非常低的一个事情，只是说那个事情当时这么不幸的发生在川航的机组上，概率非常小。那这个事情发生在别的机组上就不能处置了吗？我觉得并不是，我觉得大部分的内地的机组能够成功的处置的。我对他其他机组的运行状况、机队还有机长的素质啊，了解的并不多，但是我们航司的机组，那是我跟你说，我们是统称的培训大基地，知道吗？就我们航司的这个训练呢、堪称变态，好多人都从我们这里出去去到别的航司。因为我们航司怎么说呢，说实话有听说有人没有掌过心了。喜欢凯文的朋友呢，一定要点击订阅并打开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每一期的更新了。凯文还有很多很多的飞行经历啊、干货要和大家一起分享。大家如果想和凯文成为朋友的话，也可以添加凯文的 ins， 在每一个视频的说明下方都有凯文的 ins 的名字，也建立了一个新的电报聊天群，大家也可以加入到群里和我们小伙伴一起聊天。来看今天天气，我觉得还可以嘛，蓝天白云都看得很清楚，希望今天没有延误吧。那有朋友就说呢，风挡破了就1000万，风挡没破就1000。我想告诉你啊，我连1000都没有哎，因为当时其实并没有太多人知道这个事情，旅客朋友不知道，媒体也不知道，只有我们机组啊，乘务员呢、还有管制员呢、公司的领导干部他们知道这个事，没有人知道这个事，所以这个事就不了了之了，后面就什么都没有说了，更别说说要奖励你什么的，不说了这个事情，想起来都是泪。当然除了这个事，其实凯文还遇到很多事，我也遇到过轮胎爆胎，遇到过导航系统失效，空调系统失效，警翼放不出来等等，我都遇到过很多事，以后再慢慢的和大家一起聊吧。那凯文就先不跟大家一起聊了，凯文要先去吃点东西，因为起床都没有吃东西，有点饿了，下午呢就准备要去上飞机了，拜拜。